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家家娱乐，今天为你带来精彩视频。央视发起犯人投票，评选2021首七大剧集，排第一令人太意外了，赵丽颖新剧排第二。自从电视剧诞生后，不少文学作品都借助光影的力量重生，而传统文学也不断给编剧灵感，让电视剧市场更加繁荣。在2020年，《妆台》《流金岁月》等改编自传统文学的电视剧在央视播出，取得了口碑和收视率的双丰收。近期，央视电视剧频道就特意开展了一次投票，让网友选择2021年最受期待的改编自传统文学的电视剧。这项投票吸引了超过2万人的投票。从投票结果中可以看出，叛逆者得票率最高，幸福到万家紧随其后，皓首就位名列第三，其他诸如繁花、三体等大 IP 也榜上有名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何叛逆者、幸福到万家、皓首就位这三部剧得票可以遥遥领先？他们又改编自哪些文学作品呢？叛逆者根据著名作家毕玉获得人民文学奖一等奖的同名小说改编，讲述了男主角林南生本是一名国民党军统特务，在汪精卫亲日政府的情报机关工作，在和共产党情报人员接触的过程中，他逐渐认识到只有这样的政府才能救中国，于是他遵从自己的内心，开始从事革命信息的传递工作。叛逆者的主演阵容可谓是兼具流量与实力，顶流小生朱一龙、新晋花旦童瑶担任男女主演，此外王志文、姚安莲等老戏骨也饰演了重要角色。幸福到万家改编自长篇小说《秋菊传奇》，原著由陈延斌所写，曾改编成电影《秋菊打官司》，在国际影坛引起轰动，女主角巩俐还因此获得了金鸡奖最佳女主角。电视剧版则由赵丽颖饰演，她饰演的何幸福在农村出生，被迫来到城市打工，最后又回到农村创业，走出了漂亮的人生曲线。和赵丽颖对戏的男星是人气与演技兼备的罗晋。皓首就位根据丰杰长篇小说《斑斓毕业了当兵去》改编，讲述了一群大学生投身军营的故事。虽然他们来到军营的目的不同，但是在老兵的带领和感召下，都经历身体和精神的双重磨砺，最终蜕变成了王牌皓首。皓首就位集合了李易峰、陈星旭两大人气男星，同时还有张馨予、肖央等知名演员加盟，加上题材是热血军旅，着实令人期待。看来在2021年会有不少好剧和观众见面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更多精彩讯息请在家家娱乐敬请关注哦。